迎来到胖达秀跟老爬频道，我是手残老爬，今天又来到了桃园呢。是哦，怎么又来到桃园？来桃园钓虾就是舒服啊。哦，送。我们今天一样来到了桃园芦竹区，哪里呢？龙泰钓虾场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赶快进去看吧 ，Let's go！ 进来钓虾的第一件事情，一定要做好实名制哦。还有龙泰钓虾场在8月13号的晚上，原本的公虾池改为增量综合池。进来右手边最靠近门口的是柜台。龙泰钓虾场总共有三个池，最靠近柜台的是大小公池。很宽诶，很宽啊！走，中间第二个池是增量综合池，在最里面的母虾池。他们三个池子大小好像都一样诶，一模模一样样啊！哦，这样才不会挑说要钓大池钓小池，通常我是都钓小池啊，比较好找虾。没错，再来母虾池旁边是厕所。在这边的话是先开单再做钓啦，会多送你15分钟哦。那我要先去开单啦 ，Go！ 我们开好单了，今天钓增量综合池2竿2个小时。柜台有提供免费的虾米，漂亮的柜台小姐赠送我一包饵料，太赞了！那先来做钓吧。2、3点，但是不会热哎，里面完全不热，环境有洒水设备，真的很优，有推一个。谢谢龙泰钓虾场送我们2瓶饮料，开心。我竟然刚刚被那只虾子夹到流血，太瞎了。放虾了。哦，碎啦，放虾了。虾之后就变得安静了，到底是哦，老爸就没有虾子了。对，龙泰钓虾场在部落上面的评价还蛮高的，有4颗星呢。目前做钓起来环境还不错，蛮舒适的。说好的讯号呢？刚不是放虾了吗？讨厌，虾子都在中间呐、啊，为何？是增量综合池，24小时都是1竿1斤。母虾池的话是1竿半斤，大小公虾池的话是1竿12两。不行，我坐在这里都没有号。不行啊，我觉得我嗅到危机意识了。啊，这边太浅了，没感觉到它在吃。就上来了。对，就上来了。跟你想的不一样。没有，因为刚好浮标飘到角落来，角落这边。比较浅，跟大家介绍一下今天的装备：竞技炉小小玉带4、5、6、7、8，虾场老板眼泪的水懒波3.2分，老司机天平破。饵的话是使用虾米，但这边水泡还蛮大的，需要稍微碰一下线。池边的高度高于我的膝盖一点点，目前坐钓起来没有不舒服，觉得算蛮刚好的。宽度比我的枪箱再宽一点点，所以如果大家放枪箱的时候还是要注意一下哦，不然就是可以选择把枪箱放在脚边比较安全。好像有号了呢，但是因为这边有点浅，所以我再等它一下下，拖一下好了。看来我的判断是错觉。来看一下这包，你说那一包解冻神奇的饵虾爸爸，解封吧虾爸，好白痴哦。所以是拿虾子的爸爸来钓它吗？哪是？好像蜜饯的颜色。蜜饯，所以我们也能吃吗？不能啊，不好吧？这是给虾子吃的。嗯，有号了哦，要沉不沉的，可以打了啦。这么厉害啊？当然。哈、啊、哈。八道的。
快有掉了。啊，它在脱壳，啊，我又钓到软壳虾了。哦，真的有够软。这个是脱壳。对啊，就是它在正在脱壳啊。我真的很怕软壳虾。又有号了，放下的虾终于过来了，这样才是正确的。孩子，来吧，不要给我胡摸哦。真是的，判别，我的判断是错觉。哦，后来要中了，中手熟吗？不是，没有，正吃的。放打又一只。啊？有吗？没这回事啊。我看到虾子了哦。没有。开枪！哎，哎呦，不见了，可恶！哦，丢位丢位，开看看吧。再等一下好了。三、二、一。哦，大只呢，超肥。我也有啦。哦，胖仔又起一只虾了，嚣张。哦，他吃虾堡。我的第六感跟我说，我要换风水。你要换进哪里啊？中间。说换就换呢哦。一定要的啊。你看我钓到他哪里？哇，太强了、哦！这是老爬房的钩子呢。有人有虾子的电话吗？打电话叫他起床好不好？可恶，你都停在那边不动。算了，钓不好是我的事，不是虾子的问题。你看我的讯号有够喵的，有够喵的，把你打起来啊！旋转跳跃，我闭着眼，好烦哦，我好吵、哦。这个厕所真的很干净。女生在外面上厕所，最忌讳就是厕所没有干净。不干净的话，上起来就是那种，就整个都蹑手蹑脚的。但他们家不会，进去是香的。有老公那么香吗？那个不一样啦。哦。你不能和那个比，你为什么要跟厕？还要跟厕所比？此臭非彼臭。哎，我好像只钓五只哎，那么惨。怎么可能？今天下午都不来我家。那个网子里面全部都是老爬的虾子啊。哪有？感觉是勾到。哦，大只呢，正吃呢，又来了。哎呦，大力好够哦，上钩啦，朋友们。看一下有没有饮料。哎呀，香姜就是爽，还去换饮料看看。几罐饮料，耶！我们今天有社员来陪我们做钓，哎，我要去跟他合照，待会见。社员说他今天第一次来这边，他是因为我们才来的，谢谢你。这个又中了一只，噔噔噔噔！哎呀，哇，旋转单场哎，我也有，我赢了耶！我这边看到的都是黄螯的那个虾子。你是说都很凶的那种虾子吗？对啊，人家不是都说那种黄螯的虾子很凶吗？这是什么原理啊？有人知道吗？请在下面分享一下。分享一下黄螯的虾子为什么特别凶？这我也是听人家说的。时间到，来去还单喽，直接称重啦。好哦。哇，有点轻哎，怎么办？我们可以钓好的吗？没关系，钓捞晒就捞晒了。来，台斤秤归零。我们来看看两杆两个小时重何时？天哪！三斤八两，所以扣掉小藤酱的重量，总共是两斤八两。两斤八两。所以平均一个人只钓了一斤四两。跟社员还有现场的钓客分享我们的饮料。今天双钩跟谢谢那个龙泰钓虾场请我们的饮料，虽然我也很想喝啦，觉得还是要分享比较重要啦。好哦，走。
今天我在龙泰钓虾场钓下的心得就是，其实我们是在最热的时候来，大概下午两三点吧，有点忘记，反正下午最热的时候。可是还好，它里面很通风，所以里面还蛮凉的。真的蛮凉的，不会让你钓到汗流浃背，它是通风舒适的，还有洒水设施，降温，棒。还有它另外一个最大的特色是，它店外面的停车格超级多。我们来的时候就是开进去才发现，哇，里面还有这么大的空间可以停车，非常优，非常棒。还有再次谢谢龙泰钓虾场有送我们虾饵做钓，还有送我们两瓶饮料，谢谢你们，很感谢哦，感谢哦。总而言之，来桃园钓虾真的很舒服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我们的朋友记得在影片底下按个喜欢，并且分享我们的影片哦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啦，拜拜。哦，外面好凉啊，老婆。外面好凉，差好多哦，今天秋天了，白天热，晚上凉。是哈、哦。对啊。像这种舒服的天气最棒了。下次睡。可是我们结束了，哈哈。算了，生日啦。哈哈。